今天来关心的就是这名西班牙籍的通缉犯，他之前呢在意大利犯下了这个诈骗案件，而且金额是高达10亿，其实受害人是非常的多。后来呢，刑事局就发现说这个人竟然是躲藏在台湾，而且呢也发现他是有被这个国际刑警组织来列为这个红色通报的通缉，所以呢在这个时候呢，其实移民署就希望能够做出强制处分，要求他强制驱逐出境。不过呢，在要求的过程当中，却让这名西班牙籍的男子觉得他的人身自由是有被限制的，甚至呢还强迫他。强要求他要上飞机，整个过程都让他觉得说他根本就不晓得自己为什么要被驱逐出境。因此呢，他在上飞机的时候呢，就赶紧来传讯息，来告诉他自己的员工说自己遇到这样子的情况，而且在这个当下呢，疑似在坐飞机的当下还有被这个限制自由。而对此呢，也是委任律师来申请提审。而对此，其实法院已经做出了最新的裁定，也就是认为说整个程序其实移民署是有问题的，要求说其实是要释放这名西班牙籍男子。不过呢，其实他在今天的凌晨就已经搭上了飞机，很有可能其实是已经是出境，而且有可能已经下了飞机离开了。这个过程呢，他虽然申请提审成功，但还有没有可能让他还有救济的其他方式，恐怕也不是这么的容易。